这是美国之音2月22号在美国首都华盛顿的演播室里现场直播的时事大家谈节目，我是许波。伊朗开发核武器正在成为国际社会所面临的紧迫问题。那么为什么伊朗执意要发展核军备？美国等西方国家对伊朗的制裁行动为什么效果不明显？中国和俄罗斯在伊朗核项目问题上究竟态度如何呢？今天我们邀请检视信息集团的美国安全项目编辑、资深中东问题专家阿列克斯·瓦坦卡先生 Alex Van Tanka 来到美国之音的演播室，和我们的听众观众朋友们一起来探讨这些问题。检视信息集团是一家全球领先的国防安全与风险情报与分析提供商，全球180多个国家的政府和军事部门均使用这个公司提供的政策与安全信息。瓦坦卡先生在节目中说英文，您听到的是同声传译的声音。在节目进行当中呢，我们欢迎拨打美国之音免费电话的方式，请您先拨10810或者拨108710，再拨866-837-5161。好的，下面呢我们就进入节目的现场讨论。瓦坦卡先生，欢迎您来到我们的节目。 Thank you， 谢谢。不久前有报道说呢，联合国的国际原子能机构宣称说伊朗呢正在秘密研制核武器。观察人士注意到，这是联合国这家武器核查机构呢第一次承认，就是说伊朗呢正在制造核武器。那么请问瓦坦卡先生，根据您的观察，当然伊朗呢是在一直在否定自己呢，在否认自己发展核武器。那么我想请问，根据您的观察，您认为伊朗现在目前正在秘密发展核武器吗？如果是的话，那么它现在这个核武器项目进行到什么程度了？我首先呢先讲一下最近所发生的一些事情。原子能机构星期四的报告显示说，伊朗人可能想要再进行把他们的核武器化，就核项目武器化的这种项目。我们现在呢，我不是，就是之前我们也听到过这种说法好多次了，但这一次的不同之处呢，就在于，原子能机构它有了一个新的主席，之前的原子能机构的主席呢，就取代了之前的主席。那么以前的原子能机构的主席呢，就不愿意进一步的检查这种伊朗的核项目。但现在呢 ，IAEA 有了新的领导人，他也是改变了他们的政策，所以就在伊朗的核项目方面呢。就会有一种新的这样一个进入一个新的里程吧。但是坦白的说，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呢，就是这一次的调查，就是来调查伊朗核项目，它是从2002年后期就一直开始了。那么很多观察家都看到，不管是伊朗内部还是伊朗外部观察家都看到说，我们伊朗如果不和原子能机构更多合作的话，就没有办法让人们消除对他们的怀疑。那么现在呢，伊朗呢的法庭也必须要证明说他们的核项目的目的是和平的。那么您刚才给我们介绍了这个国际原子能机构的这个内部的一些情况国际社会呢一直在指责说伊朗在秘密发展核武器，但是伊朗呢否认这一点，有争议的问题。那么瓦坦卡先生，我想请问啊，根据您的观察，您认为伊朗现在是不是正在发展秘密核武器项目？我不是核武器的一个科学家，我也没有看到这样的一个情报。我呢，只是根据公开的一些信息来进行分析。那么，在整个地区，在整个全球，我就是来看一下一些情况、一些事实进行分析。但是，我的一个观点呢，就是在我自己的这种
想法中来看来，伊朗的政府希望能够有这样一种能力，他是不是想尽快的来把他的核项目进行武器化，因为他们受到了太大的压力，如果他们现在要这么做的话，他们会付出极严重的代价。而且呢，他们也一直在颁发一些伊斯兰的这个法令，就说根据他们的伊斯兰的宗教，他们也是不能够进行核项目的。但是尽管如此，他们也希望能够有这样的一种选择，就说将来有可能会成为像日本这样的国家，在这个地区是有这样的一种能力，而且他们能够掌握这样一种技术，就是说一旦如果周围的情况发生了巨变的话，他们能够保卫自己的国家。还有最后一点呢，就是我们看一下伊朗国内的情况，这也很有意思。那么 IRGC 就是伊斯兰的改革党，他们呢是在伊朗是属于决策制定者，他们呢是负责在伊朗就负责这个导弹和核的项目。他们，我觉得他们在接下来的一段时间内不会放弃他们的任何的一个权利。他们呢在跟伊朗内部的他们的一些对立派，他们也会进行谈判。那么我们现在还没有在这个间歇阶段，他们也没有提到说要把伊朗的核项目尽快武器化。好的，那可是伊朗一方面呢，他极力否认发展核武器，可是另一方面呢，他又公开宣称他已经成为一个核国家，并且前不久呢，他宣称已经呢生产出了纯度接近20%的浓缩铀。那么国际社会有观察人士认为，这种浓缩铀呢，实际上就已经接近核武器制造的那个水平了。那么请问为什么这个伊朗一方面呢否认发展核武器，另一方面呢又宣称自己是一个核国家呢？那么他们并没有说他们是核武器管家，他只是说他们是一个核国家，但是有这样的一种基础设施能够进行燃料的这种循环生产，就是说他们有这样的一种能力可以来浓缩铀，然后呢来进行一些科学的反应堆的研究等等。那么在伊朗的这种角度来说，他们这种发展对于他们自身的比如说医疗的发展是非常重要的，但是美国说你们如果有这方面的需要，我们和国际社会都可以提出帮助。那么他们还要来想一想，伊朗如果不接受这样的国际社会的这种援助，他们要支付什么样的代价。那么所以人们都觉得伊朗应该接受国际社会的这种帮助。那么还有一点呢，也就是伊朗人的他们自己的国家的骄傲，也就是说我们如果自己国家有能力有技术，我们为什么要向别人购买呢？那么在写下来的话我们可能会同情他，但是我们还有一点没有考虑的，就是在核谈判方面伊朗如此的坚持自己立场，他们付出怎样的代价。好的，这是美国之音从美国首都华盛顿现场直播的时事大家谈节目，我是许波。今天时事大家谈讨论的话题是伊朗核项目究竟对国际社会构成什么样的威胁。我们邀请到的嘉宾呢是检视信息集团的美国安全项目编辑、资深中通问题专家阿列克斯·晚塔卡先生。听众和观众朋友们现在就可以拨打美国之音的免费长途电话，向来宾提问题或者是发表您的个人看法。下面就是您参加节目讨论的具体方式。拨打美国之音免费电话的方式，请您先拨10810，或者拨108710，再拨866-837-5161。无论你走什么风，一件 T-shirt 总能让你独具魅力。无论你的英语在什么水平， GoEnglish.me 都能带你更上层楼。GoEnglish.me 正在发放免费 T-shirt， 赶快行动吧！